在这边他要我们 prove that 这一个等于这一个，所以我们在这一边我的 left hand side 会是等于这完整的 equation。OK，然后我们要把它变成 tangent 2x 啊，然后基本上我已经懂要怎样做了，然后我的这个是2 cos x 减1 cos x，这一个应该是 secant 吧，英文是 sec 吧 ，sec secant，所以 secant 是1 cos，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全部都乘 cos x，我这个乘 cos x。然后我整个也乘 cos x，所以它就会变成了那个二 sin x cos x over 二 cos square x 减一，然后它就会变成了 sin 二 x over cos 二 x，然后它就会变成 tangent 二 x，然后也就是我的那个 right hand side，OK，因为我们知道 sin 二 x 等于二 sin x cos x。然后我的 cos 2x 呢，它是 cos square x 减 sin square x 也等于2 cos square x 减1也等于1减2 sin square x。然后我现在我用的是这两个，这一边这一个，我的 sin 2x 会是等于我的2 sin x cos x，然后我的 cos 2x 我用的是这样，OK。这一个东西，然后我们刚才的这一个是这个乘进去，二 cos square，然后减一，这样，好。来，接着 B 它要我们 sketch tan negative tangent 二 x，我们要知道那个什么 tangent 二 x 的情况之下，零到二派的话呢，它是怎样啊？它是这样啊，就我们是这样。然后这一个是完整的一个，这样是完整的一个，这个是 tangent x，OK，、okay, 然后这样的情况之下呢，我的 tangent 2x 的话呢，我们就它是刚刚这个是属于 tangent x 啊，这个是 tangent x，所以我的 negative tangent 2x 就倒反过来，然后它有两个完整的这样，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的这一个那就是这样，然后它是。值这一边这样，OK，然后它就会变成这一个这样，然后再来这一边，它这一个下来，原本这边就停了，然后我们再来多一个，这边这样，下来多一个，然后这边就噔噔噔噔噔噔噔，然后再来多一个。啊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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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，OK，好，所以这一个这一边它是二派，然后一半这边是派，原本这样就是一个了，然后它在这一边的时候，这个就是派本二，OK，然后这一边这个是派本四，OK，好，然后它在这一边的时候，它要你 use the same axis，然后。然后他要找 number of solution for 这一个东西，这边的时候我们的这一个，刚才我们在这边我有拿到这一个，这一个是 A 的部分，我们用 A 的部分来继续做下去，我们就可以不用继续做这么多东西了。我们知道，哎，这一个它是二乘二 sin x over 那个二 cos x。减 secant x，然后加 x 分二派等于零，所以它会变成二 tangent 二 x，然后加 x 分二派等于零，然后我们刚刚上面那个是 negative tangent 二 x 哦，negative tangent 二 x，所以我在这边 tangent 二 x 加 x 分四派等于零，所以我的 negative tangent 二 x。这个我把这个搬过去，它就会变成了那个 x 分四派。x 分四派的话呢，就是我的 x 等于零的时候，然后它的 y 会是等于零吗？OK，所以在这边我就有 y 等于 x 分四派。
然后我 x 等于二派的时候 ，y 等于二派 per 四派，然后它是一百二，所以零一百二这样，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，我的这一条线是这样啊。OK，然后它的 number of solution 呢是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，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，它是五个 solution。